大家好，我们今天视频的主题是生态壁。从走向工业文明的那一刻开始，人类与生态环境之间的矛盾就变得日益严重。传统的发展模式给我们人类造成了各种困境和危机，并且已经开始危及人类的生存。在与自然接触的实践过程中，我们也在不断改变我们的价值观与发展思维。其间诞生了许许多多创新性的生态保护措施，如有些地区设立自然保护区保护濒危动物，有些地区立法禁止捕杀野生动物，禁止砍伐树木等等。而如果我们把目光放在互联网大数据技术蓬勃发展的今天以及不远的将来，我们能否设计出一种更加强调互联互通，能广泛发动群体环保积极性的生态保护新工具呢？我们今天视频的介绍对象生态币，就是在这样的背景以及思考下提出的。简单的就定义来说，生态币是一种表达生态价值的加密货币，旨在奖励世界上在任何地区采取可持续行动的任何人，并给人们的可持续行动带来积极的回报。当然，生态币绝非是只用这一句晦涩难懂的定义就能描述完整的。下面我们首先介绍为何生态币有存在的必要，以及为什么我们认为生态币有着巨大的发展潜力。在日常生活中，我们发现生态保护的有关工作大多是由社区组织、各类机构、国家政府等大型集体完成的。社区会组织志愿者参与植树活动，学校会组织学生开展废物再利用创意比赛，政府开展大型生态项目，如无水共治、退灯还林、退灯还湖等等。这些生态保护项目使得某些地区的生态环境质量得到了改善，惠及了一大批的人。但是这些生态项目的受益者实际上却很少或者根本没有参与到这有益于自身的生态项目中。虽然他们对生态环境质量改善有需求，同时也有能力参与到环保工作中。而除此以外，中心化的生态治理项目往往会有效率低下的问题。在一个上下级关系一层接一层的大型集体中，政令的一级级传递可能会耗费大量的时间，而且这些项目开展的前提往往是要求一个适当的经济回报。如果生态治理无利可图的话，那么即使能改善生态环境质量，某些项目可能也根本不会被开展。但是设想，如果你能够发动人民群众的力量，将生态治理的任务去中心化，交由有关地区的社区居民来自行完成，那么生态治理的参与力量是否一下子就壮大了许多？但是问题来了，如果社区居民真的会自愿自发地组织并参与到环保项目中来的话，那么他们早就会这么做了。事实也说明了，这种环保行动的自发性并非是自然的存在的。这个时候，观众朋友们可能就要提问了：为什么呢？为什么环保对我有利，但是我并不想去这么做？同时，有没有什么办法能够让人们获得这种自发性呢？首先，我们通过博弈论的观点分析一下环保行为。设想，假设你要花费3年的时间与精力才能种出一棵树，在夏天来临时，你就可以在这棵树下乘凉。但与此同时，你发现与你一同在树下乘凉的还有许许多多其他的人，这些人并未对种树做出过任何贡献，却也享受着这棵树的荫蔽。你感到闷闷不乐，觉得不公平，自己通过努力换来的结果却被别人白嫖。你告诉自己，以后再也不会做这种无私的行为了。大部分自发性环保行为就是这样，一个人努力的结果会让除了自己以外的其他人也受益。相应的，就算你什么也不做，但是如果别人做了环保工作，那么你就可以无偿地享受到这些环保效益。针对这种现象，假设我们研究的问题中只有2个主体，甲和乙，他们如果做了生态环保工作，将会为双方创造价值为2的共同收益。那与此同时，他们个人会付出大小为3的时间精力代价。以下是双方所有抉择可能性的收益矩阵，每个主体的决策应该取决于另一个主体可能会怎么做。首先，乙会分析，如果甲参与环保行动的话，乙不参与环保行动能获得2的收益，高于参与环保活动所获得的1点收益。而如果甲不参与环保活动的话，乙发现自己不参与环保活动的收益还是会比参与环保活动的更高，所以无论甲怎么做，乙的选择始终是不参与环保活动。而甲呢，甲和乙在这个模型中是完全对称的，他会做出和乙一样的分析，也不参与环保活动，最后的均衡点就落在收益组合00处，双方都不参与环保活动。但是我们发现，其实对于他们2个人来说，都参与环保活动反而能够为双方带来更大的收益，这就是博弈论中的囚徒困境。而要走出这个困境的话，我们显然要创造出某种激励机制，在甲乙之间建立一种协议关系，激励甲乙参与环保活动，使得均衡点可以从00点转移到11点。当然，实际生活中参与博弈的主体可能不只是甲乙2个，可能会有成千上万的人，而我们的目标是使大部分人都能自发地参与到生态环保活动中。此时，生态币就理所当然地站了出来，他说：“我可以帮你们解决这个问题，只要你们都使用我。”
在日常生活中，人们可以通过绿色生活的生态环保行动赚取生态币，并且以绿色方式进行消费。任何人、任何时候都可以加入这个基于生态币的可持续市场，然后在可持续市场中购买生态体验和生态服务等商品。随着时间推移，随着可持续行动成为新常态，参与者越来越多，这个使用生态币的社区可以向系统添加更多内容，以扩大可能的可持续行动的范围。这意味着我们的市场、我们的社区将会持续的发展壮大，直至所有人都能参与进来，通过可持续行动为生态环境改善添砖加瓦，使可持续发展理念深入人心。此时回到我们之前的例子，假如你又花了3年时间种了一棵树，今年夏天乘凉的时候，你发现社区里增加了的树木不止你这一棵，还有许许多多其他人种的树。以前可能你只能在家门口乘凉，而现在你随时随地都有树木来给你乘凉了。你突然觉得，现在看来花3年种一棵树并共享给别人，好像反倒是个不错的决定。生态币的存在对于打破当前的低积极性均衡有着重要的作用，但是只有当大部分的人都能够参与到环保行动中的时候，才能产生足够的激励效果，使得环保行动能够被持续的执行下去。参与的人越多，实际激励效果也就越强。在生活中，你可能觉得生态币这个概念距离你仍然很遥远，但是你一定听说过或使用过一个与生态币较为类似的东西，那就是支付宝 App 的应用蚂蚁森林。蚂蚁森林是支付宝客户端设计的一项公益活动，用户通过步行、公共交通出行、在线缴纳水电煤气费、网上缴交通罚单、网络挂号、网络购票等现实生活中的环保低碳行为，就可以在虚拟网络中获得相应的绿色能量。等绿色能量积累到一定数值后，可以用这些能量交换将来在某个地区以你的名义种下的一棵真实的树，或者以你的名义保护一段具体时间的1平方米的生态保护区。这些树和生态保护区及其种植与保护都有一些公益组织、环保企业等提供。在蚂蚁森林中，以现实生活中的环保低碳行为换取虚拟网络中的绿色能量的模式，其实与生态币的运作模式有一点相似，只是现阶段生态币还不太成熟，基本还在理论阶段摸索，不为大多数人所知、所接受，所以现实生活中已经实现的成规模的生态币项目并不多。一个比较成熟的生态币项目是 EcoCoin。EcoCoin 基于现实生活中的可持续行为获取 EcoCoin 进行交易和消费。下表是一个获取 EcoCoin 的简单例子。可以发现，它的模式其实与蚂蚁森林的绿色能量很相似。买一份没有肉的午餐可以获得 0.5 Eco， 骑自行车超过1公里去上班可以获得1 Eco 等等。只是绿色能量不能用于日常生活中的消费，而在 EcoCoin 的设定中 ，EcoCoin 则可以用于日常生活中的交易。下表是一个消费 EcoCoin 的例子。像普通货币一样，可以用 12.5 Eco 来交换一张电影票，用20 Eco 来交换一张酒吧或者俱乐部的入场券等等。而当你攒够了10万点 EcoCoin， 你甚至可以用 EcoCoin 来抵减你购买特斯拉电动车所需的价格的一半。EcoCoin 的运行需要一个可持续的市场，能够满足 EcoCoin 在各种组织与使用者个人之间顺利且持续的流通。对于发行者来说 ，EcoCoin 鼓励采取可持续行动的组织以法定货币来购买 Eco， 或者以数目来换取 Eco， 然后由 EcoCoin 基金会发行 EcoCoin。同时，这些组织使用这些 EcoCoin 来鼓励人们参与短期或长期的可持续生态治理活动，他们也可以直接从供应商处购买商品。而对赚取 EcoCoin 的人来说，他们可以从市场上的任何供应商那里购买可持续的体验、服务和产品。对供应商来说，他们可以将 Eco 用于激励产生新的可持续行动，同时也可以与其他的供应商进行交易，用 EcoCoin 购买广告优先权、信息渠道等资源。另一个比较成规模的生态币项目是 Earth Dollar。Earth Dollar 是 Earth Restoration Plan 的一部分，基于区块链技术，重点关注地球的环境、气候与贫穷问题。Earth Dollar 认为，我们采取修复气候问题、种植更多的树木、种植更多的有机作物、清理被污染的水源、湖泊等等能保护地球的活动，也能够增加社会财富。这些新财富通过在区块链上建立世界银行的 Natural Capital Accounting System 被创造出来。Earth Dollar 组织通过区块链上登记，并把这些资本货币化，来形成一个 Earth Sovereign Wealth Fund 基金。这个基金会支撑起 Earth Dollar 的价值。Earth Dollar 能直接与一些可再生资源进行交易，比如瓶装水、蜂蜜、生物燃料，甚至跑车等等，满足其作为生态币的要求。1000个人的眼中有1000个哈姆雷特。如果让你来设计一个生态币项目的话，你会如何操作呢？我们小组的想法是可以建立一个生态币手机 APP， 使人们通过手机就能够进行生态体验交易以及赚取生态币。
关于赚取生态币，我们从小的容易监测的可持续行动开始，一点一点添加更多的可持续操作。在最初，我们可以和各大外卖平台合作，通过点外卖不要一次性餐具赚取生态币，也可以与众多快递公司合作，选择相对更加环保的快递方式来赚取生态币。同时，可以与超市合作，给不要塑料袋的顾客一定生态币作为奖励；与餐厅合作，顾客可以通过光盘赚取生态币等等。除此以外，还可以通过绿色出行、集体植树等方式来获取生态币。当然，生态币是可以用来在 APP 上购买生态体验的。在最初，我们可以和各个收费的公园合作，通过生态币购买公园门票，还可以与植物园、动物园等合作，用户可以通过生态币购买浇水、施肥、喂食、与动物互动和人工讲解等生态体验。再看对市场的分析，就优势方面而言，生态币最大的优势就是目前市面上并无相似的手机 APP 以及项目，对于该项目来说，竞争压力可能会比较小。而该项目的劣势可能是用生态币购买的生态体验可能会被用户买卖或者交易，因此有人或许会对生态币进行提现。针对这个问题，我们可能需要引入政府等专业机构对项目进行帮扶以及提供有效的监管。不知你在了解了我们的想法后，是否有更好的解决方案可以我们以及其他观众分享？也欢迎大家发表自己的感想与见解。以上就是本视频的全部内容，谢谢大家。